收到老铁寄丢的手机，一台华为不开机，这后壳摔得稀碎呀，里面还好，在别的地方维修过的。主板摔得也变形了。先上电看一下电流，开机小电流，这就不好玩了。根据这个电流加上主板变形的地方，我们先考虑主电源工作不正常。跟我们想的一样呀，芯片底下有掉点。处理好焊盘，再次装回主电源。手机可以开机了，故障完美修复啊。